很多人问造句怎么打出每一个都一样大的蝴蝶结呢？造句今天教大家用小工具打出每一个都一样大的蝴蝶结。首先找厚一点的纸卡啦、塑胶卡啦都可以。造句喜欢剪笔记本，因为造句不喜欢做笔记。如果你的蝴蝶结要这么长呢，那就剪这么长。这个宽度这么长。这么大呢，就剪这么大。好，今天示范小的，所以就剪小的，剪出一个长方形。剪平一点，接着中间开个洞，记得是在中间哦，不用很大的洞。接着翻过来，把你剪好的缎带呢，跟着这个绕一圈，绕一圈以后，如果呢你没有贴片，也没有用其他的装饰，只是要这样打的话，好，折成 L 型套过去，拉下来一点，后面转圈，往上推就好了。把两边的蝴蝶结拉蓬，耳朵拉蓬，记得要剪中间一点，否则就是会大小便。不过大小便没关系，我们拉一下就好了。然后以后呢，一样剪耳朵，角剪掉，长耳朵一点点就好了，会比较好看。这样宽度相同的话，打出来就都会是相同大的蝴蝶结。那如果说你是缠 QQ 线的呢，一样。平均绕一圈以后呢，中间捏紧，然后拉出来，中间捏紧哦。那我们的 QQ 线来，绕着中间3、4、5转5圈，最完美的拉断。好，第二条不要拉断，接着线搭上去，2、3、4、5，拉断。这个方式呢也是一样，出来每一只蝴蝶结都会是一样大，有没有？可能上面的耳朵没有那么蓬，压蓬一点，它是一样大的，是一样大的。好，接着就可以在这边贴你的贴片或是什么。那如果你觉得这种方式的蝴蝶结有点太扁，你也可以呢，在旁边这边贴圆管，那它拉起来的方式就会比较圆一点，像这个样子。造句喜欢剪细管，因为比较轻，千万不要剪竹筷子，因为很重。好，那就这样咯。